麻烦你下次回消息的时候麻溜点，我回你的时候是秒回，你回我的时候是轮回。没时间管他，就把他放到奶奶家寄养了两个月。我的个妈耶，是你吗？四脚通天兽。是。你瞅瞅你瞅瞅，你长得五大三粗的跟个猪似的，还没狗链子拴着，咋了？你是狗啊？我去你的吧，拍不死你。我拴着是有原因的，小老弟儿。你干啥呢？大半夜的在这撅着个腿，咋了？腿刺挠啊？你瞅啥？你不服啊？不是，你爷爷当年都不敢跟我这么说话，你疯了？你给我下去吧你！倚老卖老，我告诉你，我不吃那一套。哎哼，小老弟儿，装什么高冷啊？有事就说啊，大哥帮你摆平。那个是不是老婆跟人跑了？不是啊，那一定是孩子是别人的，对不对？被我猜中了是吧？我简直太机智了！你说完了吧？你快点，快点，藏好了没有？藏好了。这次我看你往哪跑，我打不死你！给我洗！哼哼，我去，这都没打死啊！大爷了，大爷了！我告诉你，别在我面前呜呜喧喧的啊！哎，来来来，你打打打，来你打！拿个破拖鞋，你吓唬谁呀、啊、你？有种你往我脸上打来，来来，还给我来这一套！我要叫一声，我就是你生的。我操！你跟谁逼逼画画的呢你？个糟老头子，我是不是给你点脸了？他敢跟我逼逼画画的，要不是这笼子挡着，你看我动不动就完了。你行，我现在把笼子打开啊！不是，刚才不是横着叫吗？我不是叫啊！你放开我，不许动我指甲！你给我撒手！你上！那个，我没说不让你捡，你轻点啊！你轻点！谁让你进来的？这是你能来的地方吗？真是的！出去出去出去！没看到门上写着呢吗？外星人跟狗不得入内。哎呀，第一次见拿仙人球蹭痒的啊！别的咱先不说啊，这猫的脸皮挺厚啊。起初啊，我感觉这个羊的行为非常的奇怪，一时间我都没看出来它到底要干什么。直到我看到最后它吃到了树叶，我才恍然大悟啊！成精了，成精了！哎，开饭了，开饭了啊！啥？开饭了？听到没？开饭了，老妹儿，开饭了。那个，你先在这洗个澡啊，我吃完饭来接你。咱们去蹦迪 ，OK？ 看到这一幕，估计有很多人会问了：这马练皮上不会疼吗？我告诉你们，不会，因为它叫马滑疼，也就是说，它会自己化解疼痛，所以说它不会疼。今儿个老百姓啊，咱们真高兴。哎，给我站住！停下来，我说你呢，敢骑爱马牌的电动车，反了你了！哎呀，快来人呐，他又在这练功呢。不是，你们大呼小叫干什么啊？别动我啊，我练功耽误你们事儿了。别练了，一会儿把你练死了。你练的什么功啊？马到成功，没听说过。哎呦，我的屁屁！去你的吧，瞅什么瞅？哎呀，骑马劲上了，麻了，腿麻了。哎呀，我说你可真够土的啊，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留齐刘海。来，我给你整个造型，你看这样是不是时尚多了？不过就是我怎么看你有点眼熟呢？那个驴哥，我问一下子，你这怎么长的啊？长这么大个，你顿顿吃糠啊？你看我站起来都不及你的腰长，你是不是驴马不分？我去你的吧！不知道天高地厚的东西，竟敢霸占我的花果山！杨家军随我出征，夺回花果山！狗剩党，快快快跑快点，我表哥已经率大军出征了，我们赶紧去支援他。花果山那个小区还有我一套房呢，必须得夺回来。嘚儿驾，跑快点。这不用自己走路，就是叔叔、啊、叔你个头啊叔，你敢欺我儿子，反了你了还。李白娥，我知道你打野厉害，但是我遥攻击站在你头上，你会更厉害。我给你加个护盾，无敌。喂，你游快点，你怎么游这么慢、你少废话，你背着你这千年老王八，我怎么可能游得快？你手松点，你要累死我呀你！马不是像你这样骑的，要双腿岔开坐在马背上，哎，这样就对了。走走走，赶紧出来，每天还得去放你，真是麻烦。哟西，今天的天气不错，我的心情也非常好，今天我就允许你多吃会儿。我都说了不急了，你吃那么快干什么？瞅你那点出息。我今天发现我钱包里少100块钱，
是不是你拿的？如实招来，我既往不咎。老婆，你听我解释，你还解释什么啊你？还真是你拿的。你不是说如实招来，既往不咎吗？我啥时候说的？还敢犟嘴？你一个小狗崽子，哪过来的？啊，敢惹老娘？老头子，你聋了你？给我揍他，快点的。好好好，老婆，你不要着急啊。你一个小狗崽子，兄弟，给我个面子，快走，走吧，快走。我堂堂七尺高高汉子，在外边被别的熊欺负，回了家还要被老婆打，这日子没法过了。哟呵，回来了，你才知道你有个家，你给我从实招来。昨天晚上上哪去了？我可告诉你啊，今天你必须把这件事给我说清楚。如果让我知道你骗我，你试试。老婆，其实我给我闭嘴。行，我不解释了。我闭嘴，是你让我解释的，又不让我说话，想骂我就直说嘛，拐弯抹角的。这个时候老婆应该已经睡了，出声音的不要，悄悄的进去，否则被他发现我回来这么晚，我就完了。你又上哪浪去了？我掐死你！哎呦我的妈！儿子，妈今天教你怎么开门，就这么使劲，学会没？妈妈，我能不能给你提个意见？就是你每次走路的时候，能不能你能不能看得见我呀？哎，儿子，先别走，过来，妈有好东西给你看。来，到这边来啊！为了家族的地位，我只能大义灭亲了。走你，哈哈哈哈，我才是真正的国宝。嘿嘿嘿，孩子们，赶紧回娘啊，别走丢了，快走！嗯，怎么少了三只啊？快找！来来，我也下去算了。哎呀，全军覆没了，坏菜了。妈妈，这饮料甜不甜啊？我也想喝一口，你让我喝一口。你喝个屁喝，我说多少次了，小孩子不能喝碳酸饮料。哎呀，妈妈，这太高了，我有点不敢下。哎呦，太高了，我不敢。你不敢什么呀？你不敢，这不下去了吗？真是磨叽。